嗨嗨，对不起，让你们久等了。我们呢？我刚刚去牙医，我去弄隐适美的东西。我快要开始戴牙套了。11月23，我刚刚在那边等听那个叫什么治疗计划，所以晚了一点。因为有点多人，所以我原本抓的时间是够的，结果他对要变牙套仔了。放个音乐 ，Sorry， 让你们久等了，真是赶到爆炸。嗨嗨 ，Popo， 嗨嗨，包子，嗨嗨 ，Akira， 嗨嗨，华神，嗨嗨，林果，嗨嗨，阿乖，嗨嗨，数学课本。没有忘记，没有忘记，是我来不及，因为他人太多了。因为我去的，我等了一阵子，他才开始跟我说。嗨嗨，欢迎的是嗨嗨九蛋，嗨嗨包子。11月23，雷米西西。对啊，11月23。11月23那个。11月23要拿第一套牙套，明天要缴钱，好可怕哦！其实也还好啦，没什么好怕的。嗨嗨，风鸣，眼角镇也还好，没有，已经那个了，已经要开始了，确定了。生日会就会看到栗子的牙套了，不会啊，我工作应该不会戴着吧？工作应该不会戴着牙套，所以你们应该也看不到啦。可是直播应该会戴啦。但不能吃芭辣太硬，没关系，我对芭辣其实也还好。我要一边来吃我的晚餐。好忙。嗨嗨，阿红，我刚刚没有念到的、啊，就开刚刚就开始聊天了。放个音乐，影视没有线吗？没有线，但我要打骨钉哎。你选在一个我刚刚没有办法接电话的时候。谢谢冰兆璇的耳钉，谢谢。我刚好喝了一口很大口的奶盖，嗨嗨 Killer， 嗨嗨阿红，嗨嗨小雨，嗨嗨日头，嗨嗨晴天，嗨嗨酷妹，嗨嗨 Steven， 嗨嗨西兰，嗨嗨 Ting， 嗨嗨阿北。我跟你们说，我最近很喜欢喝奶盖吗？你们等我一下，我敲一下东西，因为我要赶快吃晚餐，等下又有别的事情要做。我不是故意不接你电话的，是我没有办法接电话。多久要换一副？不一定哎。台北奶盖哪家好喝？我觉得醋桃粿蛮好喝，醋桃粿的奶盖，虽然他们家卖醋，但我很喜欢他们的奶盖。跳舞5:20开播是设计的吗？不是，是原本是5点，但是因为我去处理影视美的东西，所以我晚了，因为我原本预计的时间可是他太多人了，有点期待又有点紧张。奶盖好喝，我不会搅拌的，我还蛮喜欢咸奶盖的。要讲空班话，没有没有，
我的晚餐是羹汤跟卤肉饭。卤肉饭崩，嗯，好香哦。然后我很喜欢吃黄瓜。哈哈，北园之前就有在喝，但最近特别喜欢奶盖，好好喝哦。喜欢臭豆盖还是因为它离公司很近？干嘛这样？就是我觉得它的奶盖很好，因为我觉得喝了蛮多奶盖，但我觉得臭豆盖的奶盖最浓。这聚餐好玩吗？你们怎么知道？黄瓜，嗨嗨九 N， 谢谢你的红玫瑰。嗯，呱呱呱呱，好好吃哦。QQ 不喜欢吃呱呱，我都会吃他的呱呱。蜜娜爆料的，原来，对，昨天拼图吃聚餐。但是阿力没办法来，那个呱呱很好吃，谢谢阿龟我有续费一个月的粉丝团。阿力最后没有吃到，呱呱好吃，对，腌萝卜，好吃的呱呱。对，我们喜欢吃呱呱，呱呱好好吃哦。对了，熊海丽没合体啊，但熊海丽有合体，呱呱很好吃哎。拿卫生纸，呱呱很酸，不会啊，呱呱为什么很酸？我超爱吃呱呱的。还是对，都被我吃完了，好不好？哎，我跟你们说，波乐有烤肉给我吃。对，你们不要再熊矮力，不要再另外一个力了，熊矮力才是王道，好不好？波乐有烤肉，还有夹肉给我吃。有味道吗？有啊。我以前小时候不敢吃那个胡须章的呱呱，但我现在觉得还蛮爱的，还蛮好吃的。你们觉不觉得有点怀念这个时间吃的晚餐？你们有没有觉得怀念？去年吗？还是已经前年了？怀念的那个，哦，已经前年了哎，嗯，对不对？前年了。那还小翔，背景不一样，没有代入感。谢谢小翔的枫叶。去年，前年呢？前年那是每次都是五点播。谢谢阿红的银白芒花，谢谢阿红，嗨嗨微如，谢谢阿红的分享。嗨嗨家树，晚安。不觉得很怀念吗？我觉得还蛮怀念的，有种回到以前的感觉。因为等一下有别的事情，嗯，没有。可是今天我还是会播满
一个半，对，已经前年了吧，已经前年了，前年的这个时候。不用不这样子说，真是。没有，今天开到，今天一个半，所以是五点，大概会开到六点快五十。谢谢豆科的金色蛮花，谢谢豆科，六点四十，当然要看我晚开多久。45、40、47、46，差不多那个时间。嗨嗨，宏伟。嗨嗨，马蹄。右上时间看一下，现在10分钟、11分钟、17，对啊，所以差不多47，差不多。内马真的你好，会的。嗨嗨，修哲，好热哦。我特地不把门关起来，因为我觉得很热，结果你要把门关起来。晚自习前的休息时间，谢谢林狗的告白气球。海南河畔左岸的咖啡，大家有没有推荐的奶盖？谢谢思琪为我续费粉丝团，谢谢续费一个月的粉丝团，谢谢，谢谢包子的猪猪你哦。耶，谢谢包子猪猪你，谢谢宏伟的 pop cat， 嗨嗨草莓酱。真的好热哦，你可以把门打开，比较凉一点。不喝奶盖，有没有喝奶盖的可以跟我推荐一下？谢谢九燕的看好你哦，谢谢小易的红玫瑰，嗨嗨北极熊，嗨嗨夜行者，开冷气，但现在天气很不用开冷气啊，帮我开个窗户，我开个窗户。我不是还没开始戴隐适美吗？但我已经在看隐适美的盒子，虽然它原厂有附一个，但我前几天上网看到那个粉红色的那个盒子好可爱。哈哈，游戏 Hero， 谢谢吉米粥的 Pop Cat， 我已经就是有点，其实有点期待那个，对，已经开始在物色配件，虽然我的牙套都还没拿到，但我已经开始看配件了。嗨嗨 CJ， 嗨嗨 Min， 盒子也只有自己看得到，不是吗？可是就是心情啊，因为它盒子不是黑色的吗？我不是很喜欢粉红色，然后它有出一个粉红色盒子，真的是它粉红色盒子里面是配紫色的内里耶，你不会觉得很好看吗？但它的盒子太贵了，被价钱劝退的李丽丽。嗨嗨君燕，嗨嗨志宏，对，这种东西有周边，真的，它有。嗨嗨樱桃喵，矫正之后会变怎么样的例子？他们就是我今天去看矫正计划，然后就是。我的龅牙不是很严重吗？人家上牌，我忘记那个数据了，反正大概是正常应该是100多度吗？我记得下牌的数据，下牌正常人他说是90，就是
牙齿不是这样吗？然后的这个角度，这个角度还是哪个角度？反正就是它跟某一个东西的角度。然后正常应该要90-95度，但是呢，我108度。正常应该是90-95度，但我108度，所以就知道，而且上排更严重，所以我只记得下排的数据。105度的你，滴滴清晨滴蒸馏水，对，10度差一点点而已，可是一点点放在嘴巴上面看起来就感觉很多。108度，上排好像是，上排好像也是差10几度吗？我也忘记了。就是那个，我有问他们说，会不会借我就是拍一下那个 X 光片给我爸妈看，然后就是真的是很差很多哎，就我的牙齿是这样子、啊，要拉回来会很久吧？可是其实我后面几乎没有动，我只有动前面。可是我要打上面两根骨钉一定得打。然后我问他，就是今天听他这样讲，我问他说，那我下排是不是也要打？他说。对，非常有几率下排要打，这样我就要打4根骨钉哎、欸，四根骨钉哎、欸，都是柏林在那边吓我，他想打一根骨钉吧，然后就说，我跟你说，我觉得拔智齿不痛，但是那个。打骨钉超痛的，我不想听，我不想听啊！不打会怎样？不打牙齿就拉不回来啊！真的很痛、啊，不要跟我说，不要跟我说，不要跟我说好不好？可是他有今天有给我看模拟图，就是戴完之后会收多少，但我觉得还蛮开心的，就是会收很多。所以脸型也会变，应该蛮痛的。不要跟我说，骨钉很长一根，我也不知道，打起来很舒服。这个听起来感觉没有什么参考价值哎。脸会变瘦很多吗？不知道哎、欸。出国过机器应该会想什么啦？应该不会变不圆，因为后面没有差。我会拔前面，脸颊肉会消失吗？不会，但老了会消失。谢谢国务卿的银白芒花。如果脸变不圆，可以退货吗？不行，要强迫你们爱。只有侧脸会变吧？好像。对，吃东西速度会变吗？一定会变慢啊，因为牙齿会酸软，就是会很酸。谢谢泡芙大叔的银白芒花。还有一个月。会变可爱吗？会吧，还是我现在不可爱吗？不可爱吗？瘦下来之后，嘟嘴的可爱度会降下来吗？你只要觉得我可爱，嘟嘴可爱度都不会下降，一直抿嘴。可是这样我就不会有嘴巴闭不起来的问题了，因为我只要放空的时候，嘴巴闭不起来。李彩杰最喜欢笑我的东西。好像淡淡的、默默的看了我一眼，好像。栗子，可不可以指定我握手后要穿什么制服？我是一个超喜欢制服的，对，
我是制服控，在路上看到高中生都觉得好可爱啊，不用穿学校制服啊，就是只要制服都可以，我觉得制服好可爱啊，好青春哦。你们觉得要不要拍影视美的那个、啊、影视美的改变？因为其实我应该要就是每一次都要拍，但其实我有点懒得化妆，对我有点懒得化妆，我每次去牙医都没有化妆，而且我已经下定决心我要每一次都不化妆，不然那个医生我怕他下一次看到我会认不出来。不要等他读书。一七二，嗯，那要穿什么啊？给我几个选项嘛。嗯，嘴巴闭不起来不是萌点，那看起来像痴呆。制服。工作制服是什么？工作制服可以抵抗吗？不行。整套西装可以吗？可以啊，如果业配可以折价那就拍。没有折价，自己出钱，没有奶奶出钱，使用前正脸侧脸。好吧，我本来只想说跟你们分享一下我的牙套记录，没有啊，就是这改变很大哎、欸。保险业务员是穿西装打领带那种吗？没有，是我想去，然后去找奶奶赞助我。对，他一直说不用啊，我觉得还好啦，我觉得你现在这样也很好看啊。可是我就跟他说，可是我真的不喜欢我的龅牙。然后他就说，嗯，好啦，这有一点点龅啦，那就好啦，帮你出这样子。衬衫西装裤，感觉美迈啊。对啊，他们都说其实现在就很好看，但就是。不满意。欸，其实我有在想了，戴牙套到底会不会影响唱歌这件事情？因为其实就是我已经习惯了这个口腔内的就是什么共鸣之类的嘛，就是之后可能改变的话，可能要再重新习惯，发声要再训练。对啊。口腔内共鸣会改变，而且讲话方式什么什么都要再练习，希望不要唱歌变不好听。要表演唱歌一定会拆掉，只是说习不习惯口腔的改变。洋装有三种，你可以三张并成一张图，然后放在你的头贴，我帮你选。其他成员会不会影响？可是其实影响应该不大，因为我之前有戴那个、啊、固齿器、维持器、透明的维持器，所以其实我觉得基本上应该不会差到多少。一字肩帽 T 上衣、衬衫上衣，嗯哈，可是都哦，好难选哦。一字肩也不错哎，怎么办？都穿。每换一副就唱同一首歌比较好看，什么意思？一字领，各位，是我要选呢、欸，怎么变成你们在选了呢？喝汤。
有没有图片？有没有图片可以看？想看图片选，还是只有目前的想法而已？響く恋の歌ほら ほら ほら 有图啦，没有，大家不要看，只有我可以看，你们不要看。给你们看，他的那个，他的商标，没想到真的要开始了哎，有点紧张，也很期待之后变美美的样子。我终于要摆脱我的龅牙了，其实以前真的看没有这么明显，但长大越长越大，脸消了才这么明显。他还成。疗程多久？医生有估久一点，两年半。哒哒哒，閉める。哒哒哒，閉める。ほら、あなたにとって大事な人とすぐそばにいる。我们还在想要你去弄，但我讨厌看牙医，但我觉得牙医这种，就是为什么会要去看呢？谢谢阿 Kira 的啾啾你哦，谢谢，谢谢阿 Kira。哈哈 F， 隐含基本上三年，但我后排没动啊，我只有调整前排，而且我的牙齿齿列是整齐的，因为我以前已经戴过了，所以齿列不乱，我只有统一往后收而已。所以他说两年半是久估，所以不知道如果真的快的话是多久。两年半我一开始在念硕士，好厉害哦，好聪明哦。龅牙没很深，可是我觉得怎么讲？看你在不在意吧，如果在意的话，就是如果在意，然后就是家人要帮你出现，那当然好啊。还有两颗牙吧。哦，他今天跟我说我的智齿，他说还不急，对。然后我大概会，他说疗程大概到第九副牙套的时候会开始拔牙。一只兔兔牙很可爱，龅牙吗？对。牙齿很大颗，我们家小孩的牙齿都很大颗。对啊，我真的是很幸福的一个孩子，有人要帮我出这么贵的牙套。所以拉的时候不用先拔，他说他现在要先调整，就是因为我不是戴很久了嘛，然后可能还是有牙齿有一些旋转的状况，就是因为我很小的时候戴的，我三四年级的时候戴的，所以可能因为长大其实好像骨骼什么都还会再长，我不知道，我怕我乱讲然后讲错话什么之类的，反正就是随着长大然后牙齿都还会变，就是像我以前的中线是齐的，但长大之后骨骼变得不一样，中线就不齐了，上下中线。嗨嗨塔瓦哥，嗨嗨嗨嗨，建谷，谢谢你的枫叶支持，支持什么？智齿外还要多拔？对啊，小臼齿，然后大概从会分开吧，好像。嗨嗨，杨雄，谢谢塔瓦哥的英翻漫画，谢谢塔瓦哥的英翻漫画，上班 OK， 收着上班加油。对，然后就是要重新戴掉。谢谢修哲的知府的守护灵，谢谢修哲。齿界权威谁啊？谁是齿界权威？
还好人那么多，什么意思？谢谢林果的精致上衣。谢谢阿华的银呆漫画，谢谢。谁是持戒权威？谁是牙医啊？谁是牙医？谢谢 Popo 的幸运四叶草，谢谢 Popo。两年啊，更正的意思，正爆啊！好像胡蒙，什么意思？什么意思？被说像胡蒙，这是称赞吗？谢谢豆科的金色芒花，谁是牙医啊？这有香菇哎，好好好。非常怎样说？不要说，不要说，嗯，好，要叫痛。可是我觉得会说要拔牙，就是一定有它的原因吧。切尔东是牙医，真的假的？真的假的？是牙医？可是我觉得。假设今天牙医是粉丝的话，那我觉得其实蛮尴尬的，就是其实看牙齿的时候都蛮丑的，就是很狼狈，然后你要就是嘴巴张到无限大，又被糊弄，谁又糊弄我？48种职业什么意思？假设今天的牙医是你的粉丝的话，那其实蛮尴尬的。你怎么知道你的牙医是不是粉丝？不是啊，你不觉得就是假设今天你的牙医是握手会上出现过的你的粉丝，会平等对待病患？没有没有没有，就是自己内心的那个。对，然后就是，然后你知道，就是如果给粉丝看牙的话，那就是内心会很纠结，就是。不能惨叫，然后要然后还要笑笑的被拔牙，对，丑态直接被看尽，还要笑笑的被拔牙，然后不能尖叫，不能乱叫，不能抵抗，不会把牙会扯出，拔下牙不还给你，谢谢游戏 Hero 的热气球，谢谢，对，还要维持形象。谢谢游戏 Hero 的善良精灵，职业的后面没有办法找，原来如此。谢谢本丸妹子的银白漫画，然后那个栗子来这边坐，哎，你怎么知道我叫栗子？哎，真的是母汤。下次回诊什么时候？握手会。强制我朋友社工辅导到家暴家庭，结果被害者是前女友，这太痛苦，这也太难过了吧？那后来怎么办？我想说我已经有藏很好的粉丝，就是怎么讲？我觉得遇到一定会很尴尬哎，就是我会不知道要怎么办。怎么了？你冲我那边？没有吗？有啊。有啊，下面下一位，哎，库里酱，我怎么会回诊啊？牙齿拔下来之后，不是可以那个、啊、泡双氧水？谢谢包子的碎碎冰，
谢谢，素颜去看牙医吗？不敢，没有，我直接不敢再去那家了，我不敢再去那家。谢谢包子的碎碎冰，如果尴尬不能转诊，对，我转诊，我转诊，摸骨师什么啦？啊，不好意思，牙齿不能带回去哦。想不想？好像还好哎。看小数学课本的枫叶，把脉是怎样啊？那没电了，可以帮栗子把脉吗？我们还是把短那个短短，就是我们还是把那个时间好好的握紧彼此的手。医生拿去收藏，医生没有问你说你要不要自己留着吗？什么意思？脚底按摩师好像蛮像，什么意思？不行，也蛮想去的，好像说不能请全部换成男主，什么意思？什么意思？卷够多长时间？笑死！几粒牙齿 X 光片交换成全拍立得，什么意思？不要。莉莉牙齿那个，莉莉牙齿交换那个成人纸笔，成人拍立得纸笔。谢谢西西的圆梦选票，谢谢西西的金色萌花。可以啊，昨天你的医生很像会说那个我的猫咪会后空翻耶，你要来我家看看吗？什么感觉？哇，你的智齿好长哦，我可以收藏吗？很奇怪耶。你们讲你们什么意思？你们是真怪人。通常说最近睡不好，通常就是睡不好才会来看中医，不是吗？不过我很不喜欢吃中药，因为我觉得中药很苦，我是讨厌中药的人。没有，然后结果大家说，大家来都说，我是中医师，然后这样，然后结果没有人就说，你最近睡不好对不对？然后我说，没有啊，我最近睡很好。被粉丝说男生不好，好像挺真的。他那句话原因是什么病？你得了，你中了例行病毒了。曾经牙根治疗被台中。人拿去当教材范例，晚睡然后三餐不正常。顶着两眼圈，我睡得很好啊。知道中啥病毒？那没救，快打疫苗。你们当你们中的例行病毒，你们就要疫苗，疫苗越好。对不起。好烂的谐音梗，例行病毒，疫苗疫苗约好。
然后就免疫你了吗？没有没有，你们会越陷越深。变形病毒有一年了。嗯嗯嗯嗯。疫苗打完症状更严重。嗯嗯嗯嗯。喂，谢了喂。谢谢中影的猪猪你哦。中影是旁边社会模特，笑死！社会模特，谢谢包子的小卷游戏，谢谢玉安的红玫瑰。例行病毒红血球的变例子，真的哎，在座各位。一分钟才整出外形，好酷哦！越陷越深，健身中心空吧空空，什么什么空丢里空空空吗？嗨嗨风风。变形红血球不是病毒，是中中金身穴位衣服。谢谢西西的香槟 level two， 谢谢西西，谢谢西西的香槟 level two。将来的夢大きな希望を忘れない。谢谢小爱的漫画书。最後の思い出を。快要开始了，我问了好久的那个。谢谢西西的香槟，谢谢，我问了好久的那个。哦，这么多只，谢谢谢谢西西，谢谢西西的好多香槟，香槟六连击，谢谢西西，谢谢谢谢西西，谢谢臭西西。嗨嗨，冬天场地吗？香槟塔，对啊，生日快到了，好紧张哦，好期待哦。哈哈，西罗库里玛。好期待哦！我的十九岁要结束，要老了，要从一变到二了哎。这张生日礼物好，谢谢。换季改回来。对啊，要老一岁了，剩十天吗？要二了哦，好可怕哦。好快哦，跟大家认识很久了。20了，谢谢大家的玫瑰。没多入坑一个礼拜，没有把你拖进来，是你自己自愿走进来的。真睡好久了，谢谢豆科的金色芒花。下班骑车挂停，好，路上小心。正好花样年华，嗯，好怪哦，不想承认我老了。
20岁还年轻，一直没有老。大家甜了没？握手会甜了没？结果我一直在那个在公演宣传的，结果我一直还没有自己宣传，觉得自己还年轻，那就年轻。对，只要我的心是年轻的，我就是年轻的。很多前辈可以分享20心愿，什么意思？还没填，赶快填！到时候填不到，你们会难过，你们会难过，难过，难受香菇。谢谢建好红玫瑰，谢谢唱的咖喱红玫瑰，谢谢 YC 的红玫瑰，谢谢猪的红玫瑰。昨天的消息都填了，什么意思？昨天什么消息？三张有填吗？没有。金钱没关系，能来找我一张我都很开心，真的。我的单还没到，没填到的可以求安慰吗？没填到，不是还可以填吗？我六单再来，好，加速跑，请几谢了。金钱没关系，有来找我一张我也很开心，一张也可以。莉莉推荐填哪部？我还没分配衣服哎。填是会填，但是还没定 CD， 为什么还不定？为啥还不定？填一张不够啦，多填几张啊！谢谢心灵的能量饮料，谢谢莫婷的分享，5倍券都可以捡了一张握手券。30号才到台北订，才要到台北订，为啥？先确定衣服再说。没有啊，我先确定衣服，我也不会跟你们讲啊。已经甜，谢谢冷行风的枫叶，不告诉你们呢、啊。但是你准备生日要你买周边，你也不能买的理由什么意思？正秀哪一部没钱？穿一次很贵，反正我填了。等你们来。谢谢老豆芽的红玫瑰，谢谢安夏卡拉卡的红玫瑰。谢谢木婷的红玫瑰，谢谢阿红的银白漫画。安小卡拉卡是安的粉丝吗？还是只是刚好名字有安？台北才有100张有优惠，那请台北的那个朋友帮忙订一下。刚好，原来如此。没有正秀，没有钱再穿一次正秀，那一次真的太贵了。至少来个祭品文，要什么祭品文？女仆吗？妹斗。直接买起来了吧，真是。会有夏天的衣服吗？2月是冬天呢。说好的快乐之城，买起来感觉不亏，买一套也贵呀、啊。衣服都准备好，还没准备好。要买只买二手啦，定做太贵了。
一笔天空一缕红蓝，买一套快乐无穷，买一套钱包空空。谢谢阿龟的能量饮料，谢谢丝毫啾啾你哦。谢谢思豪。四季风，嗨嗨，柚子茶茶，买上糖都可以记得的，快乐无穷。先生，下次见，拜拜，风鸣，拜拜。耶，圣诞传家宝，寄付给你寄。明年一二月月别生姐服装，你喜欢的发型什么意思？嗨嗨，咪菲，嗨嗨，手工店还可以做纸衣服，纸衣服是怎样？觉得2000块就可以寄什么？大家可以在第二部、跟第四部还有第八部找到李丽丽哦，大家记得要去填哦，要记得去填哦。在想到底要听什么歌，想听一点不一样的，我就想听日文歌。大家都卖完了，好快哦！品牌是不是也卖完了？饼干、零一面面都卖完了，对不对？是，都跟邱饼干同一部。我怎么跟饼干这么有缘啊？谢谢小翔的一封信，还有行李箱，谢谢小翔。如果粉丝手做了3000的限制要怎么算？好问题耶，成本吗？谢谢小翔的阳光沙滩、仙人掌还有李丽丽，谢谢中影的粉色漫画，不是你去要求7000啊，经典，没有，你家韩寒也卖完了，韩寒全部都卖完，然后都没有填到吗？你家切掉剩下两部，对啦，其实平衡的是我停的啦，对啦，不要羡慕拜托，我的两件还没有卖，今天晚上放着，应该不会啦。请问握手会是脸书公开的，跟二月的日期？对，2月12跟13，对，然后我在第二部、第四部、第八部，耶。第二天领章路过，韩寒一定会在家开啦，应该。谁偷袭了韩寒的布？希
请问小智顶点莉莉填了几张？没有，大概包了两部啦。对，没有，没有，开玩笑的，开玩笑的，开玩笑的。然后看起来玩笑，所以真的是拿到真的是要先填，先填，起码每一步都要先填一张，真的不要压到最后，因为压到最后真的是会，真的是会欲哭无泪。后台包两步，对对对。林依萍韩立出口白歌，你包不止两部 ，B A B 随时都给我，大部分钱就满了，满部哦。我的还有机会，大家可以去填我。我电脑要没电，等我去拔一下插头。我回来了，有一种叠进来的感觉，对，有一种叠进来的感觉。谢谢回放兔的红玫瑰。请问栗子的女饭多吗？栗子的女饭多吗？女饭们可以出个声吗？我也不知道哎、欸，我也不知道，多吗？各位多吗？谢谢福福喵的真情告白，多吗？女饭多吗？其实我还真的不知道哎、欸。有有有。那个咪菲，你可以找个那个在里面的那个在台里面的那个 Joanne， 对，你们可以聊个天，对，成为莉莉推。我是女生，但还没完全入坑，算吗？快了，你会入坑的，会入坑，对，道明阿龟他们。只要认为替女伴，我就那什么意思？对，名字加上例子就进来了。没注意，应该不少人在走娜娜前面路线的。可是我这个人就是还是很喜欢那种蕾丝，然后很公主风的。特别讲。笑死！其实有更多看栗子的女饭都不看直播了，直播只在不是全部，对对对。或者你们可以在我发文的时候在 IG 下面看看，就是。可以找找看有没有同为也是女犯的。应该也是还是有啦，只是可能没有猎奇就是比例那么高，猎奇女犯真的超多的。提花风格李莉莉最漂亮，谢谢九恩。后台粉丝分析是可以啊，可是
可是，但大多还是没有像法法那个女犯的比例会这么高。现在交友吧，女犯要立直调查，立直会走帅气，会走帅气，会走帅气风吧。可是我这个人还是可爱可爱调风感觉比较多，真正帅气可能大家会觉得我在搞笑。今天怎么戴帽子？好问题，不知道，我就想戴帽子。我家小慧，原来小慧是落日的推啊，落日，你终于没有很多推，你终于找到你的真爱了。谢谢欢迎诞生漫画书，一直长得很可爱，而且长得很像史春奈子前辈才来看直播的。那你有没有觉得幻灭呢？以前长得比较像啦，以前黑发时期，就染了头发之后可能就没有那么像，可是可能圆圆的脸还是有一点点这样。昨天吃烤肉什么意思？没有洗头睡戴帽子，倒不是、欸，有时候就是没有，就是想戴，然后对，就想戴。可是我比你帅，我每次要帅的时候，都会有人比我更帅，难过，我也放，可是我不敢跟人交际，我放弃了。不要放弃，你已经跟以前进步很多了，谢谢。真的进步很多了，起码你愿意就是给我零点几秒的抬头。你跟爸爸去爸爸胸男饭多点，爸爸女饭超多的。哎、欸，他的那个 IG 的那个比例真的是女饭超多哎、欸。谢谢思前漫画书。那我不是只今天戴帽子，就可能懒得整理刘海这样子。不会幻灭，觉得栗子说好可爱，真的吗？女犯就你啊，自己掉进坑的莉莉什么意思？我还是很多推，怎么有人自己很多推，然后很开心，然后但是就是没有推我，我都给了这么多次，就是嘟嘴了。那靠上去还是应该啊？什么意思啊？对，刘海不听话的时候，跟我就是我如果早上睡醒乱压了刘海的话，我就不会想整理它，因为那个通常要用水跟什么重新吹过，太麻烦了，全部夹上去最快。谢谢寄生的追踪。IG 女犯感觉很高，可是还是没有，大概25%而已吧，24.6%吗？25%就差不多这样。看 MV 自己掉进坑，对，真的是自己掉进坑，肚子在开模。我还是很关心，为什么会每一步都要去看你读准？各多来几步，我可以继续读啊。关心就是推了吧，是啦，是没错，关心我的嘟嘴，结果笑笑只爱这一个，对，笑笑只有爱这边，对，然后我那天不知道在跟谁聊天，然后我才说很好笑哎、欸，大家看我的脸都以为我是矮矮的，然后就是矮矮的，就是可爱的那种，然后没有很高这样子，然后我已经看过无数的那个。report， 然后他们就是第一句话就写，原来家里这么大一只，对女生来说这么大一只到底是称赞呢，还是到底是就是称赞呢，还是贬义呢？25%很多，真的吗？25%很高哦。给你10张嘟嘴1分钟。关心就是说，我先关直播，什么意思？不愧是肚子狂魔，真的哎。该 IG 性别设定是不用啦，
25% 很多，真的假的？脸太有欺骗性，什么意思？艾迪，你什么意思？林一的脸看起来都160以下，可是我比林一还大只，148的脸。IG 桌布是什么？啊 ，iPhone 桌布，可以啊，可以啊，找时间再来调照片。我本想说正秀那个时候再来发，通常说股价大。想了一下，很少有女犯的成员，25%真的算多？25%真的多吗？我原本以为要到30-40%才算女犯多哎。奶盖都怎么喝？那个吸管插下去，先吸上面一点奶盖，然后再吸下面的料，然后再慢慢想喝奶盖的时候，再把吸管拉起来喝。谢谢圆滚滚的银白漫画，谢谢圆滚滚，谢谢小爱的好多厉害，谢谢圆滚滚带你去流浪吧，谢谢圆滚滚，谢谢圆滚滚，谢谢，谢谢圆滚滚的带你去流浪，四八 group 有20%穿，真的假的？没有，我怕你犯，所以30%很多、哦，不是要直接喝，要喝到百分之没有。可是我有加料哎，我要用吸管才喝得到，真的假的？真的算很多吗？我一直觉得我的算很少哎。可是01应该更多吧？朋友的数据二开头都算多了。娘娘，58，他的主要族群的不一样。38的三人就有一人。饮料杯上会有很多奶盖粘在杯子上，对对，好像是哎。个别像都只有男犯。对啊，其实我也不知道我到底。应该是蛮多女犯就是会看，但比较少会。谢谢心灵的相机，谢谢。就是比较少会追直播嘛，对，就是女犯好像大多会看 IG 的排版、穿搭等等之类的比较多。你25%比例上这样，最少要女生实际没那么多。对。对啊，你没看过整列都只有男生的？没有看过。你有那个 MG 多消暑？韩团女粉很多的，韩圈粉丝从新单来的，是新单看到我吗？自己说，新单看到我吗？玲玲几乎都没有女粉，真的假的？零一的男犯基数可能更高，比例不一定比你高。哦，也是。奶盖先喝光光。走模特的类型，女犯会比较高。迪亚韩女犯比我少，迪亚韩女犯比我多吧？可是我的 IG 可能是纯追踪看排版跟穿搭的也有吧。他居然是一个女生。卢卡给了一个女朋友。熟悉的是呀。追男团，那怎么会来看到我们呢？
啊，女生应该很多。她姐姐一句就多少女生沦陷，什么意思？看有没有在七天圣诞踢限动的时候保证。哦，我的，我就是当我会发现，其实我好像怎么突然好像有很多人在看的时候，很多女犯在看的时候，是我有时候开问答的时候。就是我之前开问答的时候，就可能我问一些问题，然后就我会意外的有很多我没有在直播上看过，或者是就是我没有见过的粉丝。谢谢西西的和你一起，谢谢，因为可爱才来看弟弟。谢谢米菲，米菲几岁啊？不少网友在看你七日圣诞节。对啊，就是我在开问答的时候，特别会惊讶到，就是还有很多人想问这个问题，一来就问年纪，我想知道啊，可能名字不一样，什么意思？开口就问人家年纪，大概了解一下，大概了解一下，我好奇，麻烦你跟我大概讲一下什么国中、高中、大学。就是，而且就是，其实还蛮多，很多还蛮多女犯会就是问说，我头发在哪里染的，然后是什么颜色，然后跟我的衣服是买哪一家，可是署名妈上我都不能回。为了年纪令人悲伤。比我大，真的假的？那米菲姐姐好。对，那我对米菲来说可能还是个妹妹。对啊，大家都会想要问我的穿衣服，或者是头发哪里染的，然后染什么颜色之类的。可是对不起呢，我都不能回。二三了，那你们可以当好朋友九恩跟咪菲，在这里要比你小孩挺难的，还是会有吧？姐姐人称变妹妹了，嗨，姐姐好。#不透露一下吗？居然不知道你们不能回复吗？可能是他们是透过 IG， 然后因为排版或者是风格认识我，那他们可能就不知道这个规定。为什么我也饿，然后你就明白了，你也女方没有要臭嘻嘻，嘿嘿。太多店朋友相，太多店都朋友相关，很难 take， 什么意思？说不定将会，我不敢乱 take 啊。好了好了，我可以试试看，我可以试试看。对啊，因为一般人会不知道偶像规定。米菲姐姐，谢谢小五的追踪，朋友开的。谢谢小五的枫叶，谢谢红酒的追踪。看我让他们看别人，没有啦，没有啦。对，因为西西是西西。IG， 你放 IG 给我，我会帮你回答。没有，不行。谢谢小蝈蝈的红玫瑰，谢谢。张的红玫瑰，谢谢月前南次郎的红玫瑰，谢谢小喵的红玫瑰，谢谢安龟的红玫瑰，谢谢阿文的红玫瑰，谢谢悠悠的红玫瑰，谢谢 Marshall 的红玫瑰，耶！你可以叫我数学哥哥吗？数学哥哥，数学好难哦。欸，可以把数学变好玩吗？我此生不想看到数学课本。欸，可以把数学课本变成柯南化吗？这样我学数学应该会比较开心哦，数学哥哥。三标。行，不用学，晕了晕数学不会就是不会，对，日文版的那些年，对，数学是很残酷的，不要逼我了，不要逼我了，我就是跟那个数学无缘的女子，数学不会就是不会，真的不会就是不会，它对我来说就是一群很复杂的数字。
谢谢好奇的追踪，谢谢小天的追踪。法文，其实我一直在想到底要不要买那种什么时尚杂志来看。谢谢小天的耳钉，反正只要去便利商店会找钱就好。对对，因为你买多多买饼干的时候，它不会设一瓶多多8块钱，设一瓶多多 X 块，然后设一包饼干 Y 块，总共买了360块。那请问你，多多跟那个买了多少？哪会有人这样问你呀、啊？谢谢小峰的追踪。后面买了3本，只看了1本，你有把我看完吗？可以啦，时尚杂志我可以。找钱是店员的工作，不是我的，没有找钱算数是收银机的工作。大姨去找奶奶。黑卷的时候的确需要代数。这是电泡面。这些小街哪会有人在意？只有一条柿子无法接两个位置，说听你不要认真好不好，不要认真。这个三个路那一带一阿妹你都怎么把卡那个听着，没有并没有好吗，并没有，我都说要给他找钱嘛，要找钱。其实 我比较喜欢用现金那个，用现金付，不然会觉得那个是那叫什么？用信用卡是一个很可怕的事情，因为你会不知不觉就一直刷，一直刷，一直刷。谢谢九N的红玫瑰，谢谢九N，谢谢。时尚我都看不懂叫时尚，看丑秀心的干嘛加？现金派没有魔法小卡，小卡很恐怖，真的。谢谢安迪的红玫瑰，谢谢幻影战士的漫画书。刷卡没有花钱花到心痛的感觉，没有，最近没有经验谈，最近很省着，我只有花在生日的东西而已。谢谢 U 家的红玫瑰，谢谢梦的红玫瑰，谢谢 Mika 的红玫瑰，谢谢 Bubbling 的红玫瑰。失手就少了一堆，真的账单来了就是很可怕。哈哈，一可爱，都吃吐司而已。然后我最近也不敢乱花钱。谢谢小海豚的分享，谢谢一凯英白漫画，谢谢 Poco 的。银白漫画，谢谢九安的告白气球，耶！在那盘子爱的咖啡，我手一杯，尝你的美，留下唇印的嘴，谢谢庄颖的，谢谢九安的告白气球，谢谢庄颖的粉色漫画，谢谢九安的告白气球，谢谢中影的粉色漫画，时尚杂志也是画了参考衣服的画衣服的参考书，虽然留是也不说没参考过。谢谢思琪的银白漫画，谢谢 Popo 的告白气球，耶！在那盼着爱的咖啡，谢谢数学课本的和你一起，怎么感觉今天好像很多人？谢谢莫婷的银白漫画，看现在多少人？156，今天怎么这么多人？还是因为现在抢红包？刚下班？哦，也有可能。哎，我差不多来念榜了，红包时间，意外的人很多。谢谢九N的告白气球。好啊，自介加工商一下。
然后我刚刚错过了，谢谢豆客戳戳你一些中影的告白气球。好了，好，要来念榜了，我要来念榜，哎，不对，我也要先来跟大家自我介绍一下。Hello， 谢谢欢迎大家带你去流浪。Hello， 大家好，我是 AKB48 Team TP Unit Bellflower 的李佳丽栗子。然后我也是我们乐团的 Puzzles 的主唱，拼图团的 Puzzles。 然后我们的单曲嘛 Jessica Rock and Roll 的 MV 在 YouTube 上面可以找到哦。然后我们最近 AKB48 Team TV 也发行了第五张单曲一秒一秒约好，不是一秒一秒约好，是一秒一秒约好哦。对， TikTok Promise， 就是大家喜欢的话都可以追踪我的 IG 哦，可以追踪我的 IG 耶。然后呢，还有我们的握手会在明年2022年的2月12日跟2月13日，然后我的部数是第二部、第四部跟第八部，大家可以来找我哦。然后现在每一部都还可以填，对，每一部都还可以填，谢谢大家，谢谢大家，都可以来找我哦，我很好笑，很好玩，也可以钓你们。谢谢左岸的萌萌猫爪，谢谢阿龟的幸运四叶草。You're everything。谢谢老鼠的追踪，谢谢桃海人的红玫瑰，你真的很好笑，什么意思？谢谢，谢谢泡泡的啾啾你哦。谢谢谢谢星云的野蛮拳击，浮夸裸体招牌。谢谢 U 家，谢谢想被施压可以问一下，所以 Eddie 你要来了没？谢谢嗨嗨小远，赤身躁动弟子会去吗？不会哦，没有我，没有，我没有在表演名单里面。谢谢。谢谢阿 Q 的告白气球，谢谢谢谢谢谢九恩的告白气球，告白气球有两个款呢、哦。谢谢谢谢九恩的告白气球，谢谢谢谢。莉莉好相处，只是会施压。对啊，你看那个过来人陶瓦哥，他已经习惯那个施压方式了。旧的现在只能集碎片换、哦、真的假的？谢谢阿轩的告白气球，谢谢。第一次看生人就被施压的入不过，十块点，十块点，十块点，请施压。笑笑，可以推我吗？笑笑，真的不推一下吗？笑笑。谢谢阿龟的告白气球，谢谢阿龟，谢谢谢谢林果的啾啾你哦。谢谢阿红，阿红你想怎么施压呢？谢谢包子的连衣裙，谢谢谢谢包子，这福利不是洗牙糖糖都怪怪的，真的哎！第一次看直播就被压进坑了，对啊，欢迎入坑准。对，施压到不用下播，真的哎！非常难得自己主动要求，真的，谢谢准的告白气球，谢谢谢谢准。福利不是施压，好像也是哦，但到底要怎么施压比较好？嗯，握手会被莉莉念，嗯，不是还有事？对啊，所以要赶快赶快赶快念完，我念不完，我念不完。后面已经有栗子没得施压，那栗子可以施压我吗？米粉，米粉，你今天都这么有缘来到莉莉台了，我看你也半个人在绿坑了，你要不要那个名字上面挂一颗莉莉，表示你就是莉莉的人了呢？成为成为糖糖吧，招手，成为糖糖吧，招招招招手，
施压等下次，好，我下次再施压你们。来来来来来来来，没有问题，弟弟，谢谢。我总觉得那个刚刚那个班施压。好，都不要入坑啊，没关系啊，你就继续喜欢小慧就好了。嗯，好了，我先念吧，念吧，念吧。第一名是西西，噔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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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谢谢第一名的西西，谢谢谢谢西西，谢谢。天啊，第一批就点很低的，第二批就点很低的，那我觉得第二天找你吧。第一天看的太三标了，为什么二三标？没有，你就是臭西西啊，受不了那么肉麻，我就围跟西西姐姐，西西西西，你这样只会想打我，你不会觉得开心，相信我，你只会想打我而已。谢谢第一名的西西姐姐，谢谢。哦，我自己都觉得奇怪。谢谢第一名的西西，第二名是小翔。噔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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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お疲れ様でした。小翔哥哥，所以今天上榜都要当奖。谢谢，谢谢小翔，谢谢，谢谢第二名的小翔，谢谢，谢谢小翔。然后来放，放了帕佐斯的歌好了。今日という一日が。Puddles， 第三名是九安，谢谢九安，谢谢栗子跟我的小伙伴，看见我的铃声了，最喜欢你了，谢谢九安，谢谢九安姐姐，谢谢第三名的九安，噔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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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噔，谢谢第三名的九安，谢谢，谢谢九安，啪啪啪啪啪啪啪。谢谢谢谢九安，第四名是包子，你有事不打素素，那你可以补，可以补，可以补，好不好？可以补，包子可以补，可以补，可以补。嗯，包子哥哥，冲那个馅料是栗子的包子哥哥，谢谢包子哥哥，谢谢第四名的包子哥哥，谢谢。第五名是林果。话说下礼拜播哪时候？下礼拜播哪时候？下礼拜播哪时候？三更五，三更五，三更五。哎，不对哦，五一定会播，五一定会播，但另外一天好像要。另外一天还不确定，另外一天还不确定，好像要改一下时间。对，五一定有，五号一定有，但另外一天还不确定，因为另外一天应该要换一下时间，对，因为有其他事情。对，谢谢谢谢第五名的林果哥哥，谢谢谢谢谢谢第五名的林果哥哥。谢谢谢谢谢谢第五名的林果，第六名是泡泡，谢谢谢谢泡泡哥哥，谢谢第六名的泡泡哥哥，耶，谢谢。第七名是阿基拉，谢谢谢谢第七名的阿基拉，虽然已经很难过，觉得人上一版的独自中的是努力，你说希望能拿到那个这一次的这一版吗？嗯，哦，嘟蜘蛛，我会帮你加油的，加油拿到嘟蜘蛛，谢谢阿基拉哥哥，谢谢，谢谢谢谢第七名的阿基拉，谢谢谢谢，第八名是钟莹，谢谢钟莹，
当然是今天知道你的能力上面迫不及待武当握手会，我也期待。谢谢钟莹，谢谢钟莹哥哥。对啊，我会不会讲到哪一个，然后结果粉丝比我小，我应该叫弟弟或妹妹的。谢谢第八名的钟莹，谢谢。第九名是幻影战士，谢谢幻影战士。五哦，就今天没更新是不是？好，没关系啊，更新啊。谢谢第九名的幻影哥哥，谢谢。我怎么自己讲得出？就是，对我好多哥哥、哦。谢谢第九名的幻影哥哥，耶。第十名是圆滚滚，谢谢圆滚滚。谢谢第十名的圆滚滚哥哥，谢谢第十名的圆滚滚哥哥。哥哥谢谢第十一名是星颖，谢谢第十一名的星颖，星颖姐姐姐姐姐姐谢谢第十一名的星颖，谢谢第十二名是豆科，谢谢豆科，我喜欢你看完运到现在怎么办啊，常驻立科呢，给栗子旁卖什么中式中医，真的假的，说他叫什么屁股没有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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真的假的，这是中医系，好厉害的感觉，谢谢谢谢第十二名的豆科，豆科哥哥应该是哥哥吧，应该比我大吧，比我小吗，比我大吧，应该比我大吧，谢谢第十二名的豆科，谢谢第十三名是思豪，谢谢思豪，上课吧，怎么大家最近都很认真上课，谢谢第十三名的思豪哥哥，谢谢谢谢谢谢第十三名的思豪，谢谢第十四名是阿龟，阿龟姐姐，阿龟姐姐，头天我怎么不见了呢，阿龟姐姐，阿龟姐姐姐姐我嘞谢谢谢谢第十四名的阿龟姐姐，头天换回我，阿龟姐姐谢谢阿龟，第十五名是数学课本，谢谢谢谢数学课本，瘦吧瘦吧瘦吧尊，数学哥哥数学哥哥，丽丽啦，关注一下丽丽啦，谢谢数学哥哥，耶！第十六名是思琪，谢谢思琪，耶！第十六名，思琪比我大吗？应该比我大吧。谢谢思琪哥哥，耶！耶！耶！谢谢心仪的连衣裙。In love。フライドは胸の奥の譲れない生き方さ濡れて先不要過分閃掉了嘻嘻姐姐還好沒上吧 Eddie 哥哥謝謝心儀的能量飲料有那麼不足就一點為什麼不足謝謝心儀的能量飲料謝謝九N的幸運四葉草謝謝豆科的金色芒花入榜益三俊哥哥，下次可以考虑看看，下次可以考虑看看。谢谢红旗的追踪，到你谢谢我们八字哥哥。还有就忘记九九北渊哥哥。那你有先走，好，拜拜，阿红，拜拜。下午还是晚上？晚上。肉麻念榜，这是肉麻念榜哎！你各位都是哥哥，来不及打要不要念哥哥？谢谢本人的真情告白，桃花哥哥。不会，谢谢钟莹。弟弟没有，家树已经比我大，家树哥哥还有叔叔。以后让栗子叫我咪菲阿妈，为什么要叫阿妈？还有栗子阿妈团，栗子阿妈团是怎样？笑死！三眼怪姐姐，
三怪姐姐，没上榜的就 Eddie 哥哥，谢谢益生菌的啾啾你哦。嗯，谢谢谢谢啾，谢谢益生菌的啾啾你。You come， 蹭蹭，栗子大姐姐。噔噔噔噔，嘿，嘿，嘿，噔噔噔噔 ，I'm a little daddy。但小偶像很容易变阿嬷心态，阿嬷心态是怎样？谁说的大事那言葉？现在打冷战是正常啊，什么意思？好啦，那么今天也差不多了，大家，谢谢大家今天来看直播。早上大家现在人看是正常的吗？没有，你应该要很热才对。谢谢大家，谢谢莫一莫一 Q 的红玫瑰，谢谢。谢谢大家，那我们今天差不多到这边啦。谢谢谢谢大家，笑一笑就会不正常。直播辛苦，谢谢谢谢阿姨小可乐开，辛苦了，看直播也辛苦了。下次见，拜拜。谢谢各位哥哥姐姐们，哥哥姐姐们拜拜，哥哥拜拜，姐姐拜拜，拜拜。昏倒，拜拜，耶！阿嬷拜拜，笑死，拜拜，耶！